我们今天这一期视频的重点呢，就是来看一看这一台车的越野表现到底怎么样。不过首先要说明一点，就是这一台车它本身定位就是一个城市型的 SUV 车型，而且搭载的是一套适时四驱系统，所以呢，我们并没有给它找一些特别高难度的挑战。今天我们重点是来看一下这台车，它的通过性怎么样，以及它的电子限滑的表现到底怎么样。OK， 马上开始。 这台凌云400T 呢，搭载的是来自博格华纳的智能适时四驱系统。那这样一套四驱系统，其实在很多四驱的城市 SUV 里面是比较常见的。它的优点就在于首先，如果我们在日常道路行驶的过程当中呢，它只是2个前轮在驱动，能够提升它的燃油经济性。而如果需要过一些烂路的话，那它会进行四驱介入。 前面就是一个比较大的土坡，然后我们从侧面过去，然后它形成一个交叉轴，考验一下它的电子限滑能力以及它整个车身的这种通过性能如何。然后需要说明一点，就是这个坡度我觉得难度还是比较高的，因为过去之后呢，还有2个比较深的车辙印，包括整个路面的附着力并不是特别好，可能会打滑比较严重。好，现在在上坡的过程中呢，它的前唇可能会稍微蹭一点点泥土，因为坡度确实比较大。 我们现在给油，刚刚上去的过程当中呢，已经形成一个小的交叉轴。这个时候，它的对角车轮、左前轮还有右后轮会发生明显的空转。然后，因为这种电子的稳定控制它的四驱系统，就是要先产生打滑，只有先产生打滑之后呢，然后才会对它施加一个制动力，将 打滑车轮的动力传递到不打滑车轮上面去。OK， 我们再给油看一下，土坡路面还是比较滑的。好，我们再继续给油。哎，现在就是明显的打滑，电子稳定程序呢一直在不断的去介入。 OK， 没有通过，我觉得还是非常有难度的，因为毕竟这是一台城市 SUV， 我们对它进行这么大的交叉轴的测试。另外一方面就是这台车的轮胎，它抓地力呢是一个偏固性轮胎，并不是那种 AT 胎，所以抓地性能呢也稍微差了一些。然后整个路面呢土质很松软。我们再试一次，来给油，1、2、3，走你，轮胎打滑。 走你，哎，可以，上来了。其实对于这个交叉轴来说的话，这台车的动力还是非常充沛的。然后呢，通过刚刚这个交叉轴，能够感受到这台车它的整个电子限滑的效率还是比较高的。其实我们在日常的行车过程中，城市 SUV 很少能够碰到这么大的交叉轴路面，所以今天这是一个。 对于这台城市 SUV 来说呢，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了。然后这台车呢，凌云400T 能够顺利通过，我觉得还是比较有惊喜的。我觉得大家开这一台车去走一些相对比较烂一些的路面的话，应该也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除了我们刚刚说到了这套四驱系统能够提升这台车的通过性能之外呢，如果我们在急加速的时候，或者是在走一些湿滑路面的时候，四驱系统的介入会让这台车整体的操控性、稳定性也要做得更好一些。 那这台车目前我们停好，已经是一个形成非常大的交叉轴了。然后看到它轮胎离地的非常高。然后想说2个点，首先第一个点就是它即便是后轮腾空之后，我们看到没有，它的整个悬挂行程其实并不长啊。相比我们之前去体验了什么坦克300这一类硬派的越野 SUV 呢，其实它的悬挂行程呢还是比较短一些的啊。另外一个点就是这一台车，它用的是马牌的 UC6的轮胎，然后这一条轮胎呢，它也是主打静音舒适在各方面表现比较均衡的一套公路性能胎，所以从这几个方面也能够理解因为毕竟它是一个城市型的 SUV。这台车它处于一个交叉轴的状态，其实整个车身是受到很大的挤压的这一点主要就是考验它的整个车身的抗扭刚性到底怎么样。那如果它的抗扭刚性稍微弱一些的话，很可能出现的情况就是这2边车门受到挤压，然后整个后尾门打不开，或者是车门打不开的情况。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车的表现到底怎么样。 它的后尾门还是能够比较轻松的打开的，然后我们打开了之后呢，这个时候其实它在受到挤压的时候，它会发生一定的形变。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够顺利的关上，
没有任何问题啊，还是很轻松的。好，我们再来检测一下，关上之后它两边的缝隙到底怎么样？来，我就用这一把钥匙来看一下。 那一把钥匙还剩了一点空隙，我们再看这边。那左边的缝隙呢，刚好可以塞下一把钥匙。车身是稍微有一些形变的，当然了，这个是一个比较正常的情况，但是呢，它并没有影响整个后备箱尾门的开启和关闭。好，我们再来看另外一点，就是它的4个车门能不能正常打开呢？看一下，非常轻松，没有问题。 都可以比较轻松的开启啊。然后我刚刚特意去看一下这个缝隙，4个车门的缝隙呢还是非常均匀的，没有明显的这种挤压形变的现象存在。所以从这个交叉轴的情况来看的话，这一台星途凌云400T 它整个车身的刚性控制还是非常不错的。 OK， 那越野测试之后呢，我们再换一个场地来聊聊这台车的制动性能这一块。因为这台车之前的0-100加速成绩，我们在上个视频里面已经测试过了。不过这里我再说一句啊，因为之前当天我们从下午5点多钟吧，一直测到6点钟，连续测了6次的加速成绩，然后这台车的基本上成绩是稳定在6.94、95到97之间。但第一次我们测的成绩是最好的，它的0-100加速成绩最快是达到6.89秒。那我们直接把当时的测试结果放在屏幕上方给大家去看一下。我想说的就是这台车经过连续的加速测试的话，它整体的成绩还是比较稳定的，误差比较小。那另外一点就是这么大一台 2.0T 的 SUV 车型，它的0-100加速成绩呢，跑进6秒多的成绩，基本上是一台 2.0T GTI 这样一个水准的。我觉得这一点还是比较厉害的。OK， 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说一说它的制动这一块，因为这台车刚刚越野部分也说到，它是用了225胎宽的马牌的 UC6 轮胎，很多人觉得不太好看。 不美观，其实整体还好。那如果换成245或者235的胎呢，肯定看起来更加饱满一些。但是制动性能表现到底怎么样？那今天的温度是36摄氏度，然后我们要对这台车做一个比较严苛的制动性能测试，我们会进行连续10次的制动测试，看看它的整体表现到底怎么样。 通过我们10次的制动测试来看啊，我们刹车的最短距离为36.89米，而到第10次的最长刹车距离的话是39.1米。通过10次的连续紧急制动来看的话，其实凌云400T 它整体的制动力的衰减程度还是比较小的，相对比较稳定。最终10次的制动成绩来看的话，38.04米，那在同级别车型当中呢，是一个比较不错的表现。 OK， 那这期视频呢，关于凌云400T 的体验呢，就到此结束了。那下一期视频的时候，我们会重点把这台车升起来，看看它整体的底盘用料啊，表现到底怎么样。那另外一方面呢，我们也会对这台车做具体的油耗测试，看看它的 2.0T 发动机的油耗表现又到底是怎么样的。我是刘康，大家可以继续关注我。